包括立案的朋友来到现场。对啊，今天可能他得到一个大奖，他就得到十个朋友，但是呢，就是我想跟你们说，就是其实呢，就是我觉得我工作之后真的可以感受到什么叫做乐在工作的一种心情。对，因为呢有你们在，例如我的老板或者是我共事的伙伴，让我觉得就是对很乐在工作，很开心，真的是因为有你们，谢谢。我今天呢要感谢今天现场所有就是从远地就是来到新竹参加我婚宴的朋友们，谢谢你们。然后通常我们要聚会的时间通常都是生日的时候才可以聚会，然后今天可以把大家全部聚集在一起，然后大家还可以互相认识不同的朋友，所以又可以一起来分享我的喜悦。我这阵子已经沾染了很多我的幸福的氛围了，谢谢你们。那今天晚上呢，就希望大家真的是一个可以感受到我们的用心，也谢谢你们的出席，谢谢。